今天跟猴哥来这边挖鱼，看你网行不行？昨天看到那一条七八斤的哦。真的呀？这边深不深？到那边将近三四米深，四点多深。三四米深啊，没关系。完了，有哈了，哈了的去啊！你能拿那副？挂到了，挂到。好帅的姿势呀！发生了意外，你们会救我吧？不会，不会。我拿个鱼钩甩过去，钩子下了拉上就可以。我救我的晚上托梦。现在打麻将三缺一。猴哥，你们还能钓到鱼吗？都被他吓跑了。是啊。有鳄鱼吗？啊，鳄鱼。鳄鱼呀、啊，也是鸭子的。价格盯死过你。啊？啊，这里已经淹死过人。晚上为了透门了，老弟。猴哥。不吃饭呢，给我翻了，等一下。啊，喂，走，我帮你翻。啊，叫猴哥下来帮忙啊。大叔，老公呀，哎，连着脚是，哎，一罐钱。啊，这就是光搞一条鱼的，知道吧？不要淹进来的。猴哥，猴哥来。要得。猴哥，这那副比较大的渔网啊，已经放下去了，然后放这副小。发现这个水下有一个鱼笼啊，大点鱼，里面有，看不清，反正有鱼。瞎子眼一个，我说，来这眼就是瞎子眼。来，猴哥来。你帮我把这钓拿下来。这个鱼笼应该是冲下来的，前段时间啊涨水。土鱼，土布鱼，土布鱼。个。一条小鲶鱼啊。这个虎头鲨、斗鱼、虾，两条斗鱼，这石斑鱼，哎，还不错。嗯，猴哥来，有一碗了。放两斤辣椒，我给你搭上。放鱼肚里，放鱼。现在去收渔网了，等了一个多小时，大家有没有？哎，这个渔网没有一条。猴哥，你的海，这副小网啊，捕到了一条鲫鱼，而且个头还不小。我把它吸下来，看一下。哎呀，好，可以，终于上来一条，可以，漂亮。哎呀，半斤。猴哥可以个，开张了，终于开张了。只要我有两倍的老表，远走离我远点，绝对开张。猴哥上大货了，你们两个这真正的是倒霉虫，他妈你走我就有鱼上钩，不走。猴哥上了条鲶鱼啊，还可以。可以，好，可以回家了，可以回家了。拜拜，我帮送夜宵来，猴哥。哈，你们两个，哎，炒粉还是拌粉？哎呦，他咬你了，猴哥。哎，现在回家呀，这我们的鸡还有鸭都没喂，这猴哥还有我表弟，他们接着钓。